跟陈峰还没在一起吗？我怎么可能喜欢他？你都不知道我们怎么认识的。你，对不起，我看不见。你看不见？不好意思，你没事吧？我才看不上他呢。是我看不上你好吗？你走啦，吃饭去了。这小短腿再不走快点，食堂都关门了。小短腿，我错了，我这不怕他们发现吗？我们以前一直对着干，突然在一起，他们会接受不了吧？行，都听你的。我们去吃。你知不知道错了？我没有错。你还没有错，那你现在立刻马上给我走。走就走，你会后悔的。哎，怎么了？你们有话好好说嘛。等等，这个色号最近超火，你怎么买到的？去得物买啊，上面口红色号很全，还保真。看你找了很久都没找到，我就上面买了。是不是很贵啊？现在有优惠，一点都不贵。要不我们还是公开吧，偷偷见面太难受了。好。这是我的座位。我先来的。没想到你们俩现在越来越激烈了。好了，我们来抽取一下搭档，完成我们的露营活动。哎，雨桐，我跟你一组，哎，好巧哦。是吗？抽到一样数字的同学要在同一个帐篷完成任务。不行。为什么？苏雨桐是我女朋友。我们早就知道了。啊？看你一周五天都涂着这口红，知道啦。我口红又快用完了。哎，最近这个口红色号特别火，好难买哦。去得物买呀。